一首老歌有听过吗？什么姜炸两个一起打破，再将柠檬用水烫，重新过你，重新再做，再捏一个你，再说一个我。从今以后我可以说我，你中有你，你中有我。哭的朋友，这是要代沟是不是？有没有老人家在看的、啊，就知道现在忙唱，好不好？反正旁边没有人，是不是？